我要道歉，我错了。昨天晚上做了期视频，说泰森和霍利菲尔德将在本月17日有一场三番战，不严谨了，兄弟们啊。那么这三番战就一定没有吗？我不敢确定了啊。首先，昨天我的那视频资料全部来自国内，我是先看到几个大 V 发布的视频，然后我又参考某条某度的文章，虽然在当时就感觉哪里不太对，但是我又看到很多人在发视频，这波流量我也想抓呀，所以我就放了戒备心。上传之后回到家里，我就想很多地方是不通的。首先那几位说官方已宣布，哪个官方？现在咱们看到的视频就是前几日的事，很多大咖去参加泰森新开业的拳馆，其中也包括霍利菲尔德，但是我反复翻译，我只听到帕奎奥要复出，没有其他有效内容。虽然说表演赛，但也不至于只字不提呀。还有他们说这二位都更新了动态，有文章有图片，在哪儿呢？老霍已经2年多没有更新了，图片在哪里？而泰森虽然有更新，但是他拳馆开业的内容，他母亲的图片呢？难道他们还有其他账号吗？再之后我又去 WBC 官方网站去查了一下，还是没有，包括体育新闻官方账号都没有这个动态。那么国内这些账号消息来源来自哪里呢？他们的视频或文章里都附加了这个图片，说泰森和老霍将会为这些拳手压轴，其中包括我国拳手金阳成，但这个图片里我只看到了周润奇，这里面很多事情不太通啊。昨天凌晨3点我才入睡，早上6点钟我就起床，这场比赛不管它真假我都必须道歉，我没有负责任的了解整件事情，对不起了兄弟们啊。第一个发出消息的人是谁我不太清楚，我想这个行业不能像汽车博主美食博主那样为了点小钱为利益集团炒作事情吧。在2011年有过这么一次了吧，国内的选手是需要推广，但是也不是非得用这种方式。当然我也更希望本月17日泰森和老霍的情怀之战如期进行，我们拭目以待。